我叶无道不报此仇，誓不为人。 我阎罗征战沙场数十载，见过的猛将无数。将军厉害！所谓匹敌鬼神，百万军中取敌将首级。是。护国神帅的叶无道，不过是杜撰而已吧？啊，哈哈哈哈！两军对垒，手中士气，用造神的方式来提升士气，不过是大夏的一贯作风而已。啊，诸位，莫须惊怕，来。 喝！哈哈哈哈哈！不！呀！哎！呀！斩！ 大夏叶无道，奉国主之命讨伐蛮夷。叶无道，你是大夏的护国神帅。尔等蛮夷犯大夏侵我国土，其罪当诛。通过神帅进出蛮夷，扬我大夏国威。拜见明日。神帅，您的出山盛典定在三天之后，这是名单，请您过目。给我的未婚妻陈雅这送三张邀请，三天后我要让她知道她的老公是权倾天下的神帅。不过在这之前，不要暴露我的身份。是，神帅，婚车已经备好，可以出发。 哥哥，你吃吧。谢谢。给，拿去换点吃的吧。这一次，换我保护你。 什么死人结婚，宋延整个临海市，他是头一回过了今天呀。他将成为全城的笑话。<笑>你放开，你放！不要，我不要！都那么多，我给你脸啊！我才花了800万。 就是因为算命那说，逼得我弟弟破冥婚，能忘恩负义？要不是你以为你生辰八字高合适，你以为你徐家盘得上老子的钱？我劝你啊，乖乖听话，别忘了啊，你公司的命脉是掌握在老子的手里。乖乖听话，完成婚礼，一切都好。 谁是陈雅芝？我是，这是神帅三日之后出山设计的邀请函，替诸位参加。真的是给我的？对，是的。啊，女儿真的是神帅的邀请函，马上我们就成为名门望族了。太好了，那可是神帅啊，那样高高在上的人物怎么可能会给陈家送邀请函？那陈家这下就要发达了。 雅芝可真好福气啊！以后飞黄腾达了，别忘了我。当然，当然。雅芝，我来娶你了。叶无道，他怎么来了？叶无道，你这个废物还回来干什么？妈，我来履行承诺，娶雅芝回家。想娶我女儿，你也配？妈，你这是什么意思？叶无道，我实话告诉你吧，我们陈家刚刚拿到了神帅盛典的邀请函。 得到了神帅的青睐，即将飞黄腾达。
跻身世家，看到了吧？现在的你在我面前只不过是个垃圾，就凭你也想娶我？呸！雅芝，你现在怎么变成这个样子了？我一直都是这个样子呀。我之前跟你在一起，只不过是为了你的钱，跟你玩一玩而已。现在老娘玩够了，你可以滚了。我真是没想到，当初救我一命、送我温暖的小女孩，长大之后会变成这个样子。你少自作多情了，我什么时候救过你这个废物？我看你是脑子有问题吧。你当初救我一命，还送我半块玉佩，难不成这些你都忘了？玉佩？哦，你说的是这块玉佩吧？你能把这个破东西视若珍宝，我看你跟徐灵儿那个贱人也是一丘之貉。徐灵儿？对呀，这玉佩就是他送给我的。什么？徐灵儿？只不过他马上就要跟死人结婚了。给，拿去换点吃的吧。那玉佩是你给他的？那另外半块呢？当年在路上遇到一个小男孩，见他可怜，就给他了。原来救我的人是你，小子，你他妈是谁啊？没看到我弟弟正在拜堂成亲吗？给我滚蛋！让灵儿跟死人成亲，不怕遭天谴吗？能嫁给我们方家那是他的荣幸，而且再说了，没人逼他，都是他自相情愿的。他墨迹什么？赶紧跪下来拜堂成亲！不要！没想到还是个硬骨头啊！来人，把榔头拿过来，膝盖给我砸碎！叶无道，你疯了吗？敢在方家的婚礼上闹事儿，不是死活的东西，残害多吗？小子，不活腻歪了，敢让我弟弟的婚礼上进去，找死！灵儿，嫁给我吧。叶无道，我刚甩了你，你转身就给这个贱人求婚，你把我当什么了？给我闭嘴！欺骗我这么多年，害我差点错过我们，这笔账我会跟你慢慢算。灵儿，我发誓，我会给你荣华一生、富贵一世，只要我叶无道还活着，就没人可以欺负你。我愿意。把你们的脏手从我老婆身上拿开！还愣着干什么？给我上！我让这小子今天从这拔了出去！你这个贱人，我打死你！从今天起，徐灵儿就是我的妻子，辱她就是辱我。灵儿，我们走。叶无道，你走吧。怎么了？我知道你刚刚向我求婚，就是逢场作戏，是为了挽回你的颜面，对吗？现在戏也演完了，该走了。哎，灵儿，我是真心实意跟你求婚的，你觉得我会是为了一点可怜的颜面就玩弄感情吗？可我已经跟方家订了婚约。不可能了。可是方家逼你跟死人成亲，这是你想要的婚姻吗？你肯定是家族所迫，或者你有什么事瞒着我，你告诉我，我会帮你的。方家家大业大，是江城四大家族之一，你就是一个普通人，你拿什么跟他们斗啊？别白日做梦。灵儿，刚才你答应我的时候，我就已经做好了为你跟全天下为敌的准备了。像你这种大话，你觉得我会信你？灵儿，我快走吧，已经得罪了方家，他们不会轻易放过你的，你快走。死丫头，赶紧回来！明天是方家小公子的葬礼，方东信打来电话说你是方小公子的妻子，指名要你参加。为什么呀？婚礼又没有进行下去啊！你还有脸提婚礼？就是因为婚礼被搅了，方中信才没有如约给我们那500万的合同。明天你不来，就等着给我和你爸收尸吧！不要！把他给我扒了！
你在什么东西？我应答应你来参加你弟弟的葬礼了。你还想干什么？许天阳很清楚自己的身份，你怎么方家花了800万，拼命替爹爹守寡了，在自己丈夫的葬礼上办成这样，是有点不太合适了。态度不包，干什么？放开我！放开我！乖乖把他给我放下，否则你爸妈今天能不能活着回去，不就不一定了。方若曦，你说话算话。 葬礼结束，你放了我爸妈。表演开始。难怪别人都说小命俏，一身死袍的，穿那一身丧服倒是更有诱惑力。放开我！ 你不是说我是你弟弟的人吗？那现在在你弟弟的灵堂上，你对我动了动脚的，你就不怕你弟弟死得瞑目吗？想必我弟弟的在天之灵也舍不得宝贝儿你给他守活寡呀。要是你从了我，替他破了你的身子，也算帮他完成遗愿了啊！休想！我就是死，我也不会跟你的。你有种！来人，把那 2个老东西给我推下去，埋了！给我弟弟作伴！走，看看去。走，你嘴硬！我爸妈，忠心，你这个畜生，我就是死我也不会跟你的。死人坟前装贞洁，徐灵儿，你装给谁看的？ 能被方大少爷看上，是你徐家的福分。就是啊，昨天在婚宴现场跟个野男人私奔，害得方大少下不来台。徐灵儿，我要是你就赶快跪下来，感谢方大少给你父母留了个全尸。你别动，你要想看见我给你爸爸还奶吗？你快答应方大少爷。哎，妈，金雪，金雪梅，我求你放了我爸妈。 我答应你，我求你放了我吧！你说说啊，早这样不就好了吗？去死！找死！你别过来！亲，非要争这清白，为我救你的措子之血，给我弟弟留杯，怎么不能便宜的来个奸夫？文忠心，得罪你的人是我，你放了我爸妈！你放心。 等我拿你的血苗完了杯，你爸妈也会下去陪我弟弟的。哼，连你们徐家三条，你放错又一个。方大少，你放了我，我有办法让这个死丫头听话的。跟叶无道那个废物有婚约的不是他，身前雅芝。王芬婷儿，早就被你绑架了。你赶紧，你真是个畜生，死到临头了还乱叫。杀了我，方忠心，你杀了我，放了我爸妈。好啊。 叶无道，你这个废物，还不赶紧家人，你把滚！还敢在这儿耀武扬威，真是不知死活！方大少的葬我怎么能缺席？叶无道，你找死吗？竟然敢诅咒方大少今天下葬的，可是方少的弟弟，都差不多。敢动了叶无道的人，他也活不了多久。就是你这条乱飞的野狗，昨天婚宴就让你今天刚好。 我承认你确实很难当，不过你女儿现在可是在我手里，这现在乖乖的趴在地上给我认个错，我还能考虑要不要放过她？敢动她方忠心，你找死！斩将孤狼何在？孤狼是在叫北海上将孤狼大人吗？人家可是神帅特使，岂是你这种废物能够号令的？真是笑死人了！死到临头了，还学别人放狠话！方大少，不要理这个废物，赶快杀了徐灵儿这个贱人，到时候看他怎么活！ 北海上将神算特使，孤狼大人驾到，田达人等卸甲缴械，跪迎。
陆老大人，你怎么回突然造反？奉神帅之令，陈家在出山圣殿上贬为仆人，若有缺席，定斩不饶。另外，方家七五神，方家七五叶先生未婚妻徐小姐应当罪该万死，但念其在商界有功，暂且饶恕。若日后再犯，杀！不敢了，小人再也不敢了。这叶无道到底是什么来头？什么？ 这不可能！这不可能！到底什么人啊？为什么孤狼大人会替你好呢？我刚才就是瞎喊，没想到还真撞上，看来灵儿妹妹能够给我带来好运。我差点以为你就是个胆。叶先生，本将还有要务在身，先行告退。撤。怎么？我不是神帅，让你失望了？没有，我不是这个意思。哼，我就说。 叶无道这个废物，怎么可能是神帅？无道，可仗人势的废物，竟然敢假冒孤狼大人的名号吓唬老子！就是，整个林海市谁不知道你是废物？别以为碰巧遇到了孤狼大人，暂且留你一条贱命，就妄想和北海上将攀上关系。就是啊，叶无道，整个江州谁不知道你是个废物？你这为了救人也不能说大话呀！ 灵儿，赶紧走，离他远一点儿，连道中连累了咱们家，出身圣典让被人笑话呀！妈，你怎么能这么说呢？再怎么说也是吴道刚刚救了我们呀！吴道哥哥，我们走。想走，经过方大少同意了吗？是啊，方大少不能放了绝对狗男女。你在干什么？有事？还敢放肆？孤狼的话你们都当耳边风了吗？ 让你的人滚开！方家七五叶先生未婚妻徐小姐应当罪该万死，但念其在商界有功，暂且饶恕。若日后再犯，杀！放他们走！哼，这次就算你走运，等我陈家出席了神帅的出山盛典，一举成为江城的顶流，到时候一定让你跪在我面前求饶！哼，叶无道。 你给老子等着！明道，你怎么过来了？上次走的匆忙，你救了我和我爸妈，还没来得及好好感谢你呢。那让我看看灵儿妹妹打算怎么谢我呢？按照电视里演的，救命之恩，应该以身相许啊。想得美！开玩笑的。 你还当真了？不过灵儿妹妹，你要记住，以后不能再做伤害自己的傻事了。以后无论遇到什么事儿，我都能解决。不好了，徐总，方氏集团正式与我们取消了所有业务往来。阴魂不散，一定是方忠信和陈雅芝干的。喂，林总，合作的事你要不要再考虑考虑？价格好商量。喂。 神帅，没有年就没有我的今天，我的这些资产你就拿去吧。不用，你尽快把林海市除徐令儿以外所有的钢材厂收购，我有大物。属下马上去办。明天就是我的出山盛典，我听说方家也拿了几张邀请函，确有此事。把他们那几张给我作废。明白。灵儿，啥？我马上回来。 陈雅芝，你想干什么？我干什么？我当然是来要债的呀。我们公司不欠你们什么，只有方家的30万定金。我是该说你傻呢，还是说你天真呀？你现在没了原料，还能如期交付吗？你能不能再宽限几天啊？我肯定会奏起的。哎，我们的灵儿真的是好可怜呀！哎，你之前的硬气都去哪儿了？ 你那吴道哥哥不是挺厉害的吗？怎么还用得着你现在委屈巴巴的求着我？来，都给我砸！干什么？你这样我报警了！啊，你别会遭报应的！<笑>遭报应！我刚刚拿到了神帅出山盛典的邀请函，马上就可以飞上枝头变凤凰。我看这遭报应的应该是你吧？哼。
陈雅芝，你给我住手！叶无道，好，你来的正好，那咱们就新仇旧恨一块儿算。出来吧，我打断他一条腿。啊，不要！你要干什么？你这个莽夫，能打又如何？欠的钱还不是都得还上？还不上的话，徐丽二就等着坐监狱。够！这么多钱，你从哪弄来的？这就是我给你拉来的大订单，沈氏集团给你钢材厂的500万定金。沈氏集团，这不是首富沈腾春的公司吗？你怎么运气这么好？拿了钱就赶紧给我滚！你不说这个，而且徐丽二这公司也完了。你说这话未免早点，会完的是方氏集团，而不是我。你这话什么意思？集团被人狙击了，你赶紧回来参加紧急会议。什么？好，我马上回来。你是不是知道些什么？我要是你，我就赶紧回去看看，而不是在这儿白费口舌。好，我们走着瞧。哎，小叶，这没有邀请函真的能进去？放心吧。叶先生，这是您的赦免邀请函，请收好。怎么样，灵儿，这礼物还满意吧？别放他上，这礼物也太贵重了。放心收下吧，这盛宴啊要开始了，咱们先进去。哎，不过这邀请函啊只有三张，这小子恐怕是进不去了。哎呀，他就是个外人，不用管他。哎，灵儿，快走，别耽误盛典了。走，快走，走。行了，他们进不去，那邀请函是假的。这是什么情况？凭什么不让我进去？这邀请函怎么可能是假的？先生，你们三个邀请函确实是假的，麻烦你们让一下，后面还有客人要进来。你这脑子看清楚了，这邀请函来源渠道绝对正规，怎么可能是假的？现在就让我进去。扰乱会场秩序，死罪！爸妈，咱们进去。可是我们没有邀请函。咱们不需要。叶先生，请。我们竟然真的进来了。大海，你看好多名流啊！哎呀，咱们发达了哟！这不是我那破鞋跟他的跟班吗？你们没有邀请函是怎么混进？趁我还没有叫保安轰走你们之前，赶快跪下来求我，不然的话，你们就算不死也得偷一层皮。我们没有邀请函也照样光明正大进来了。这不可能，不要死鸭子嘴硬了。神帅的盛典哪是你能随便来捣乱的？我叫一叫，今天除了庆祝神帅出山之外，我们还有一件大事，就是神帅会向我们现场的一个女孩求婚。到底是什么样的女孩能得到神帅的青睐？看过来了，看过来了。你说神帅说的女孩不会是你吧？神帅特意给我们送来了邀请函，让你来参加盛典。我想一定是看上你了。那如果真的是这样，那我岂不是就要成为神帅夫人了？肯定了。嫂子，请收下聘礼。我愿意。滚开，也不看看自己什么德行。嫂子，请收下聘礼。这是神帅花10亿美金为您拍下的永恒之心。这是秋山苑云顶天宫别院一座，这是百强企业高翔企业股权一座。你是说我吗？是的，嫂子。哎呀，灵儿，答应，快答应啊！老天开眼了，咱们家出了金凤凰呀！妈啊，那个我和神帅也素不相识，他为什么要向我求婚啊？10年前，神帅身无分文，流落街头，正是嫂子赠衣御寒、赠玉佩、给予鼓励，才有今日的无敌神帅。他就是当年那个小男孩，居然成了神帅这样的大人物啊！不过，你回去跟他说我们不合适，所以很抱歉。哎呀，傻丫头，你胡说什么呢？傻丫头，你胡说什么呢？妈，
神帅他也是为了报恩，所以才要向我求婚的。我们两个根本不是一个世界的人，根本不合适。再说了，我有老公。那好吧，我们尊重徐小姐您的选择。滚到夫人那桌去，叫人出来是接待贵宾的，你们跟贵宾坐在一处，成何体统？徐灵儿，今天这仇我陈雅芝可记下来了。等你没了神帅夫人的身份，看我以后怎么玩死。也不知道这个家到底是什么身份，怎么这么邪门？你怎么来了？方少，徐燕和叶无道他们欺人太甚，这么多的人，我有个办法可以治他们两个死孽。叶无道这个家伙害我颜面尽失，你说你的办法是什么？这徐灵儿的供货商里不是有一个叫楚大龙的吗？这个人据说有些黑道的背景，我们完全可以借刀杀人。神帅现在看上了徐灵儿，我们对徐灵儿出手，神帅迁怒于我们怎么办？方少，这你就多虑了。这徐灵儿拒绝了神帅的求婚，害神帅丢了面子，对付他还来不及，怎么可能还护着他？哦，就按你说的办，徐灵儿、叶无道都给我等着，一个都跑不了。灵儿，把安全带系好。你系好没啊？怎么了？哎，叶无道，干嘛？你疯了？灵儿，先回去。他们是楚大龙派来的，不行，要走一起走。听话，先回去叫点人过来。记住了，你要有个三长两短，我也不活了。你小子得罪了不该得罪的人，今天我就要揽出喂鱼。是楚大龙让你们来的吧？看来他是上。送死，死到临头了还在这装逼，给我上！雅芝，满风暴，雅芝，死上，死上，爹，你，一群没用的东西，你到底什么人物？你知道上一个这么对我的人现在在哪？他现在的坟头草已经一米多高。是什么让你觉得我是人畜无害？饶命！不要杀我！破碎兄弟，我来晚了，带上他们跟我去见一个人。老板，你确定他们能得手？有四大金刚亲自出手，还怕把那对狗男女送不上完全路？谁啊？我。你怎么来了？怎么不欢迎你？你的小弟对我可是热情的很啊！姓叶的，你好大的胆子！地狱无门自来脱。来人！哎，都干嘛去了？人呢？你对他们做了什么？你是在找四大金刚是吗？那我就让你再见他们最后一面。进来。怎么回事？扔了电子战术，任务失败了。不允许。啊！我腿。叶先生，你放过我们。俗话说，不打不相识嘛。神帅，怎么处理？神帅，你是说叶无道是神帅？楚大龙，神帅，我知道错了，以后我不敢了。明天把工厂抵押给徐灵儿，然后去今天出事的地方做个自我了结。叶无道，叶无道，你在哪儿？
妈，不动了，他一定还活着，他还活着，快去找他！冷静，灵儿，冷静啊！不动，可都已经……哎呀，我苦命的灵儿啊！够了，够了！徐灵儿，就因为你的任性，把我们徐家搞得鸡犬不宁，叶无道已经死了，你尽管下河咒。灵儿，我跟你说实话吧，叶无道已经死了，而且楚大王根本就不会放过你们徐家。你最好想清楚了，现在除了我方家，谁还能力封你们？哎，方少，这家伙竟然没死！灵儿。对不起，我来晚了。你这个混蛋，别人没事，你为什么昨天晚上不回来呀、啊？你知道我有多担心你吗？叶无道，你还好意思回来啊？楚大龙绝不会善罢甘休的，还会连累我们许家。只有方胜能解救我们许家。楚大龙已经带人来了，灵儿，这可是你最后的机会了。哟。楚先生，一切事情都是叶无道干，跟我们徐家没有任何关系。你要报仇，抓他，抓他！这灵儿小姐，昨天多有冒犯，都是我该死。今天我特意登门道歉，把我的工厂抵押给你，希望你能接受。灵儿，还不快接着？你做的？嗯。徐小姐，你要不接受这份合同，我就跪死在这里。楚大王。你他妈搞什么鬼？你可是地下世界的扛把子，怎么还跪下道歉？我去你妈的！要不是你，我能落到今天的下场。你他妈敢打我？你找死！我就是死，也得拉着你给我做垫背的。放手！楚大龙，我大牛给我等着！还有徐家，十天之内把徐灵儿给我送过来，否则你们也都得完蛋！放手，放手！我楚先生，你这是？徐小姐，你把合同收下吧。我要这么多工厂没用，要不你变卖了给我也行。好。神帅，今天我楚大龙就用我的命来给你赔罪了。喂，小宋，开始干活了。方少，我听说你受伤了，你怎么样啊？王八蛋楚大龙竟然敢打我！等我伤好了，我出去第一个就弄死他。还有你出的什么馊主意？我现在正式通知你，你被解雇了，给我滚蛋！别呀，方少，你别开除我，我还是有用的。方少，你难道不想看看我这里面是什么颜色吗？我滚蛋！有你这个侄子，白送我到地窖。灵儿。不到，那个我的妹妹要来，她不知道路，你帮我接一下。我怎么接她呀？她开了一辆白色的 SUV， 应该就在楼下。好，你好好找找。嗯。神帅，楚大龙的工厂已经抵押了，合计1000万，这辆车也送给徐小姐了。这破车也拿得出手？钱留下，车开。你看着点啊，什么人嘛！我赶紧捡一辈子垃圾。徐姐，好久没见，你身材这么好啦！程小雨，在大学学会耍流氓了。快快快，放手！你一个人回来的？你姐夫呢？没见啊。哎，姐，我跟你说，我刚刚在楼下碰见一个臭捡垃圾的，气死我了！要是再让我碰见他，我绝对把他就地正法。老婆，我回来了。是你啊？你们认识啊？这人就是我刚刚跟你说的那个臭捡垃圾的。
谁刚刚说的？再碰见那个臭软垃圾的，就把他就地正法。哎呀，我可没说。好了，武道，别跟他一般见识。他呀，臭小子，别念。哎，我警告你啊，你最好是找一份像样点的工作。你到时候是拿不像样的彩礼，我才不同意我姐嫁给你呢。好了，小雨，听说你找份工作，那不如请姐吃饭吧。当然没问题啦，我带你去吃牛排吧，今天还打折呢。哎。你也跟着一起去吧，你把钱带上啊。哦，好了，走吧。哎，你拿个麻袋干什么啊？不是你让我带钱了？你别告诉我这里面装的是钱呀、啊！我说呢，今天的牛排怎么便宜了？原来啊，是你把牛都给吹死了。工厂机器出问题了，我得回公司一趟，你们先吃吧。哎，姐，我跟你一起回去。菜都点了，你不吃浪费，留下吧。谢谢，吃吧。哟，小雨，你也在这吃饭呢？杜先生，您怎么在这儿？嗯，这真是巧了，今天咱们公司聚餐，要不你和我们一块吃？不好意思啊，我跟朋友一起来的。没想到你还有个农民工朋友，正好咱们公司在装修，你问问你的朋友感不感兴趣。嗯，那个他不是农民工。不是农民工还穿得这么寒酸，那就是个捡垃圾。杜先生，你注意一下你的言辞，说话放尊重一点。你嫌我没素质是吧？那我就没素质一点。我告诉你，陈小雨，你现在被公司解雇了，除非你过来陪老子喝两杯。不干就干。陈小雨，你有种，走，咱们去吃神户牛排。你就继续在这儿别这个垃圾，吃66的垃圾牛排了。走。站住！什么？你小子有意见？给你10分钟，把你们老板叫来，给小雨下跪道歉，否则就让你们被抄斩。哼，这家伙怕不是个傻子吧？还满门抄斩，谁给他的勇气说这句话的？现在捡垃圾的都这么防了吗？我也把话撂在这儿，10分钟之内过来陪我喝酒，否则我让你们两个在临海市混不下去。走。你干嘛呀你？害得咱们出洋相，又开始在这里吹牛逼，真是丢死人了！就冲你刚才护着我，我就原谅你。你不原谅我又能怎么样？哎，你还是赶紧走吧，真不够丢人的。别急，给我10分钟，他们会过来下跪道歉。哎，我真不知道我姐是怎么看上你这种人的，肯定是脑子有病，而且还病得不轻。服务员，你们这儿最贵的红酒是什么？是进口的梅洛干红葡萄酒，1瓶50000块。好，隔壁五号桌的朋友需要一瓶这样的红酒，你去给他们送过去。杜哥厉害，他们吃66块的牛排，肯定付不起这50000一瓶的红酒，到时候有他过来求你的时候。这就是跟我作对的下场。咱们先吃饭，好戏马上就开始了。10分钟之内，他们肯定会过来求我们。先生，请慢用，我们没点红酒啊。既然送来了，那就接着。服务员，结账。先生、女士你好，您一共消费了53120。什么？50000？怎么可能啊！没错，你点了这瓶红酒就价值50000块。那个，我待会儿再结账啊，我先打个电话。哟，梅洛干红葡萄酒，50000一瓶。小雨，你够有情调的，这酒我都喝不起。混蛋，是不是你故意安排的？是我安排的又怎么样？不是我安排的又怎么样？酒是你喝的，你必须买单。要不
你陪我喝一杯，我可以替你买单哟。做梦！真是死鸭子嘴硬，想吃霸王餐是吧？那你等着坐牢吧。小雨，车钥匙给我。人给你。来，把我们车上的麻袋拿过来。这麻袋一看就是装垃圾的，没想到你还真是个捡破烂的。怎么，你打算拿这堆垃圾来结账？多少钱自己拿。啊，好好。都拿走吧，剩下的就当你小费。谢先生，谢先生。怎么着啊，杜胖子，自己吃完了饭不买单，跑到我们这儿来凑什么热闹？该不会是没钱买单吧？这样吧，你陪本大爷喝两杯，我来替你买单，怎么样？站住，我让你走。哈哈，怎么，有点小钱了不起啊？我想走也拦不住。我说过你会跪下道歉。你小子别太疼我啊。喂，老板，什么？公司被查封了？不是，这怎么可能？我没有得罪什么人呀。好，我在蓝山西餐厅，您过来。你到底是什么人？你没资格跟我站着说话，给我跪下！我承认你不简单，但想让我下跪，你还弄了你？不就是公司破产，大不了工作我不要了。骨头挺硬，我希望你能硬到最后。不用，他娘的给老子死过来！这不是空鹏集团的董事长，他们集团可是实质改革的，更是在美国上了市。他在滨海市富豪榜可是排名第八呢，今天可真是捅大娄子了。老板，我去你妈的！你害死娄子了！说，你得罪了哪号大人？是他。这位先生，实属抱歉，是我管教手下不周，冒犯了您。您放心。今天我一定给您一个满意的交代。您这手下骨头挺硬。董刘，快给这位先生下跪道歉。为了你这份可怜的工作还让我下跪道歉。我杜勇可不是那么没有骨气的人。去你妈的。你以为就是丢工作这么简单吗？我警告你，有人举报你行贿受贿偷税漏税，证据确凿，等着把锅底坐穿吧。小雨，我错了，我不该冒犯你们，你饶了我吧，我上有老下有小，我不能坐牢呀我。小雨，刚刚人家还叫你陪酒呢，你不打算陪人家一杯啊？谢谢姐夫。喝吧，喝死你个死肥猪，以后要是再敢骚扰女孩子，我姐夫饶不了你。姐夫，咱走吧。等等，你消气了，我还没消气。什么五郎，代价可没这么轻。哎，姐夫，咱的钱没拿，让餐厅老板给咱送过。另外，这家餐厅的牛排太难吃，以后别来吃。好嘞，姐夫。王八蛋，只要我还有一口气，我跟你们没完啊！都不准动，双手抱头蹲到底。你们谁是杜宇？就是他。你啊，什么人啊？你犯事了，让我们走一趟再走。放开我，放开我。你老板，咱今天还开不开门了？还开什么开？没听人家说咱们牛排做的不好吃吧？从今天起咱们关门大吉。姐夫你坐，我给你倒水喝。来，姐夫喝水。姐夫，你今天累了吧？我给你按摩按摩。小雨，你不是跟业务倒不对付吗？哪有的事儿啊？反倒是林二姐你不厚道啊！姐夫这么有本事的人，你也不早告诉我。哎，别的不说，就那个垃圾袋里装的根本就不是垃圾，是一千万。那一千万是怎么回事啊？有个供货商变卖了工厂，送了一千万违约金过来。哎，对了对了，还有，我跟你说啊，你知不知道鲲鹏公司？姐夫一句话，直接让他公司倒闭了。鲲鹏公司，
那可是上市的大公司啊！叶无道，你什么时候有这么大本事了？我知道了，肯定是神帅帮的忙。哎呀，叶无道，你能不能少惹点事儿？我不想欠神帅那么多人情。这水晶宫酒店是临海唯一的五星级酒店，无道，这也太破费了吧！哎呀，这咱乖女婿的一片心意，你就受着吧啊！我这不是心疼吗？快走！就薛大海，站住！薛大海，站住！常队长，这么巧啊？这是让你停车的地方吗？这不是没车位了吗？哎，下次，下次一定改。要是道歉有用，还要我们物业制度干什么？罚款1000，赶紧跑起来！哎，常队长，通融通融啊！我们下次再也不敢了，真的。张队长，我觉得我们没错，错就错在这车位太少啊，车位太少啊。徐大海，你这女婿是傻子吧？有道，说什么胡话？张队长，你看这车都停满了，我们不停这儿，停哪儿？张队长，你别听他胡说，你该开罚单，开罚单。哎呀，徐大海，我觉得你女婿说的有道理，以后你们来车随便停。爸妈，快上车吧。哦，走走走走走走走。张队长，回家了。哎，啊，门卫都注意啊，马上为徐家的车辆放行，以后他们不用检查证件了。哎呀，这可是首长都搞不来的雪茄。没想到小小的临海市居然有这样的事，看来这徐家也不可得伺候。听说在这儿吃一顿饭得10万起，而且还是会员制，没问题呢。第一次请爸妈吃饭，怎么能寒酸呢？就这家吧。哟，这不是徐大海吗？你怎么来这儿了？你怎么来这儿了？啊，没事，就随便逛逛，随便逛。你不会是来这儿吃饭的？这是我爸的老冤家。爸妈逛街逛累了，我带他们来这儿吃顿饭。你以为这是路边摊还是苍蝇馆呢？自个儿什么身份都不知道。你们有会员卡吗？没有。听听听听，徐大海，你找这女婿不咋地呀、啊？这没什么本事，牛逼倒是吹得震天响。要不我带你们进去见见世面？啊，哈哈哈哈哈！哎，得这个，你要不咱换个地方吧？爸妈，咱们面子没找回来，怎么能走？先生，请问您有会员卡吗？没有。抱歉，没有会员卡不能进去。我是叶无道。欢迎欢迎。哎，还愣着干嘛呢？咱们进去吧。哎哎哎！你们怎么进来了？我女婿面子大，不用会员呀。哎，对了，老何，你怎么在大厅用餐？我要不去我们包厢，我让你见识见识。爸，咱们先回包厢吧，别让妈和灵儿久等。哎，对，我们啊，先回包厢。哎，对了，老何，记得一会儿到我们包厢来喝一杯。稀罕你包间了？不要，来，我会员卡给我开个包间，我要比他们更大的。抱歉，先生，我们的包厢都是等级制的，您的会员卡等级还不够，不能给您安排包厢。哎呦，这怎么还被拒绝了？老何，这有会员卡有什么用？这等级太低了，这照样进不了包厢呀。不是你什么眼神你啊？他们没会员卡都能进包间，我有会员卡进不了包间？他们是特级贵宾，请您理解。哎，这个闺女，你就给我老徐一个面子，给他呀开个小的。嗯，好，你写这边。哼。什么事？我把老板病治好，我看你怎么神气。我是何院长吧，让您久等了。那个任老板怎么样了？可不能耽误了治疗。这边去啊，请请请，去你请。爸，这位是何院长，他是咱们河西省最有名的脑科医生了、有他在，一定会把您的头疼病根治的。我自己的病我自己清楚，估计是治不好了。爸，麻烦您了，何院长。应该。任老板得罪了啊！
好疼啊！爸，爸，爸，何院长，我爸这是怎么了？何院长，我爸这是怎么了？完了，这就是吧。这任老板要是死了，任叔叔还不成死了呀？还是让徐大海来给我背黑锅吧。任小姐，你别着急，这是正常情况，只是后边的工作我一个人没办法完成，我得去找那徐大海过来。您放心，他也会医术。好，爸，爸，小李天死，也有一个低于一万的。徐大海，徐大海，徐大海，快，快快快！任老板的病情我一个人把握不住，你快来协助我一下。不是让你救治吗？我去算怎么回事？只要把任老板救好了，他能亏待你吗？这可是你一飞冲天的好机会啊。那我去试试。哎，行，我去。快快快！你去吧，住下老板。爸，这事儿你还是别插手。这次不救，你们对得起医生的称呼吗？他说的对。救人要紧。哎，徐大海，你都干了什么？你是不是动我的针了？沈老板这耳朵出血，这是脑梗的症状了，都怪你啊！这什么脑梗？没有，我没动你的东西啊！你乱动我的心针，导致针灸失败。你就是个杀人犯！快叫人抓住这个杀人犯！马丹，你陷害我！保安，快把这些人给我抓起来！爸，爸，爸，不用担心，天塌了，我替你们顶着。都这种情况了啊，就算大魔神仙也救不了任老板呀！我能救他。你有行医资格证没有？任小姐，你听听，你听听，赶快报警啊！哎，不能让他动啊，要不然人死得更快啊。混蛋，你不准碰我爸，快拦住他。别动，我能救他也能杀他。不耻之徒，我爸要是出什么事，我要你陪葬。小燕，快住手，你救不了他的，快。爸，爸。燕儿，给我倒杯水。不当，他真的没救了吗？哎呀，造孽呀！我们怎么摊上人命了呀？你们，叔叔，爸，这吵什么呢？究竟发生了什么事呀？爸，你醒了，我还以为你没事就好了。你现在感觉怎么样？咦，太神奇了，太不可思议了！我现在的头。一点都不疼了，先生老板呢？真的是可喜可贺呀！我也是抱着试一试的态度为您医治，没想到真的治好，真的是鸿福齐天，鸿福齐天呀！哎呀，何院长啊，真是太感谢您了，这真是神医呀！何院长啊，怎么感谢你呀？你有什么要求，尽管提，尽管提啊！陈老板，您客气了，医者仁心，医者仁心嘛，这都是我应该做的。太无耻了！明明就是无道治好的。哎，我说徐小姐啊，这饭可以乱吃，但是话不能乱说。我是应邀前来的，不是我治好的，还能有谁啊？不如你问问任老板，是哪里的针灸让他疼晕过去，又是哪里的针灸让他醒过来。一开始嘛，扎头的时候有一种剧烈的疼痛，而且呢是愈演愈烈，于是我就疼得昏过去了。再后来感觉这后背有一股凉气往里头钻，那是特别的舒服。于是乎我就醒过来了。这不可能，脑梗只有手术才能知道啊，根本就不是他治好的。儿子，你刚才差点害死我父亲，不要你付出代价。来人，把他控制起来，气死他，杀人未遂。我没有，不是我，我上有老下有小，任小姐，任小姐。沈姨，刚才真是不好意思，误会您了。多谢沈姨出手相救，您对我们任家有重恩。这张卡里面有1000万，算是沈姨的出诊费。这张卡是我们酒店的至尊贵宾卡，携带此卡在酒店的所有消费全部免单，请您收下。以后遇事儿留个心眼。爸妈，我们走吧。我送送你们，请。
近日，沈氏集团的百亿大项目将面向全国进行公开招标，现将招标事项公告如下。灵儿，有没有兴趣试试沈氏集团这个大项目？人家那么大集团，怎么会跟我小小作坊不同？试试呗，不试试怎么知道？傻丫头，要不是怕你拒绝，我都想直接送给你看。方少，之前你让我调查的事已经调查清楚了，徐灵儿确实对沈氏集团的百亿项目有意，他们现在已经在准备签订合同了。不能让徐灵儿继续发展下去了，不然他会挣脱我的掌控，得想个办法阻止他竞标。去，把徐道山给我叫出来。哎，方少，您找我有事儿？你信誓旦旦的给我说会让徐灵儿交给我，一点动静都没有。管我？不是不是，灵儿一时鬼迷心窍，我回去好好的劝导劝导他啊。这话你也不是第一次说了，你以为我会再相信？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把徐灵儿在沈氏集团的竞标书调包。徐灵儿的厂子规模那么小，他对你造不成什么威胁呀，就算是成功了，他能回心转意？来啊，这也太冒险了，这样子有可能把我们徐家搭进去啊。你尽管去做，出了任何风险我来承担。我就经放上您了。喂，弟弟，你不是在灵儿的厂子里面上班吗？交代你一个任务，你想办法把竞标书取回，咱们家能不能飞黄腾达就靠你啊。堂姐，你在忙吗？你们去工作有事吗？我听说你最近在竞标沈氏集团的青城之恋项目。对，这个项目啊，投资有个天亿规模，咱们要是能合作的话，徐家的实力肯定能够占。这个就是标书吗？对，待会儿要送去沈氏集团，剩下的就看能不能中标了。堂姐，交给我好。那好吧，麻烦你了。你那么优秀，这次还不是要栽跟头？这本新的竞标书上面全是谩骂沈氏集团的话，你得罪了沈腾川，这次不死也得死。唐姐，你来的可真早啊。丽丽，我没带你进来，你怎么进来的？是我带他进来的。你带他进来？你为什么带他进来？他是我的员工呀。弟弟，怎么回事？你怎么是孙家的员工啊？方少比你开的公司不知道高多少倍了。算了，爱跟谁跟谁，但是以后我的工厂也就不要来了。你那个工厂能不能绑住还两说呢。你什么意思啊？徐灵儿，我跟你透过底了，今天要是沈氏集团要对付邱太朝，没准我能帮，否则就等着灭亡吧。沈氏集团为什么要对付我？糟了，徐丽丽，是不是你对我的竞标文件动手脚？你在说什么呢？我可什么都不知道。话我今天撂在这儿，上次我说了十天之内跟我结婚，今天正好是第十天，到底是要被沈风川弄死还是跟我结婚，自己想。我也把话撂着，待会儿沈家对付你们时候，你们也可以过来求我，但是帮不帮你看我心情。求你，求你出洋相呀。这个真是笑死我。丽丽，我们走。混蛋，这个徐丽丽怎么能这么绝情啊，亏我还那么相信她。这次我们恐怕没有希望了，说不定还会得罪沈氏集团。吴道，我们还是走吧。灵儿，不到最后一刻千万别放弃，万一有奇迹发生。诸位啊，本次集团开发的青城之恋项目投入资金1000亿，已经是州府的重点扶持项目。在座的诸位除了特殊的一位不必捣乱外，其余的均有资格跟我们合作。诸位的竞标书呢都已经被我打了分数，届时呀你就按照这个分数来分配参与项目的比例。第七名临海的李家竞标书得分65分，第六名江城的刘家竞标书得分70分。相信我，人会有奇迹的。第一名林海许灵儿竞标书得分100分。
别外啊，我这还有一份特殊的竞标书，里边啊竟是对我的侮辱之词。方中信，你的这份竞标书是来挑战我们沈氏集团的吗？陈总，这不是我的，这都是误会。误会？哼，我们沈氏集团不欢迎你，还是回去准备迎接我沈氏集团的回礼吧。怎么回事？这到底怎么回事？怎么会把徐灵儿竞标书当成我的？丽丽，这次的事儿做得不错，回去记得领取我们给你的奖励。奖励？什么奖励？啊，方东西，你敢打我？打的就是你，你个叛徒！叛徒？你才是叛徒！事到临头了还敢嘴硬，你是把那个骂人的竞标书当成我们方家的交上去了，害死我们方家，就算是死，也要带上我们一家子一起。我冤枉，肯定是那个业务道陷害我。王门，把徐大神给我抓回来，杀你死，你得好死。哈哈哈哈，赵哥，你给我杀了他，我是今天活活把你们撑死了。放手，误会呀，误会。肯定有误会呀、啊！我怎么敢耍您呢？反贼！这肯定是业务大搞的鬼呀、啊！你觉得我还会相信你？冯少，我知道有一个人肯定能威胁到徐灵儿。你说，徐灵儿有一个干妹妹叫陈小雨，你把她抓住，肯定能威胁她。陈小雨。这个名字怎么听得这么熟悉？我公司前两天是不是来了个新员工，也叫陈小雨？是的。是不是他？啊、哦，对对对，就是他。原来是这个小美人，这下就别怪我了，谁让你中他枪口上了呢？方总，您找我？把门带上。你认识徐灵儿？嗯，认识的。啊，非常好，玩不了徐灵儿，玩了你也不错呀。方总，您这是什么意思？把衣服给我脱了，别老是吹。你这个变态，我不干了！别过来！你离我远点。挺破烂啊，我喜欢。别动，滚开！不然我就死给你看！行，老子就让你多活一会儿。但我有点紧张。紧张什么呀？等着就行。你在哪儿？沈氏集团会议室。很好，我现在给你两条路走。第一条路，和沈氏集团签合同。不过陈小雨会死。第二条路，承认那个骂人的竞标书是你写的，我可以放过陈小雨。小雨，你把小雨怎么了？放心，他现在还活得很好，但他能不能活过今天，就在你的一念之间了。灵儿，怎么了？你快去救小雨！小雨，他在方中信手上。闲杂人等，不到周内。方少，业务到来了。他带了多少人？就他一个人。好，放他进来，刚好新仇旧恨今天一起算。所有安保人员到我办公室集合。姐夫，你快走啊！你快走！小雨，放心，今天你的血不会白流的。姐夫，你快走吧，你打不过他们呢，我不用你管我。别不到，既然今天来了，就别想走了。想出去的话，你只能横着出去。小雨，你就坐这儿看，你的一声姐夫不是白叫的。你他妈是真能装呀！兄弟们，别瞪着了，今天我就废了这个小子，我还要让他眼睁睁的看着我玩他的小鱼子和他老婆。给我上！只是可惜了这进口的羊毛地毯。我亏。保安不许动，否则
杀无赦！忍不住了，饶你！当我的家人流第一滴血，你就已经被判了死刑。是的，整栋大厦已经被我们控制，结论只是……神帅，你是传奇战神神帅，我输给你不冤，不冤！这是我方家，也是林海四大家族之一。就算你是神帅，你也动不了我。现在方家涉嫌偷盗军火，证据确凿，抓起来吧。叶无道，这不是我的。带下去。姐夫，你真是神帅啊！这是真的吗？我不会在做梦吧？还能走吗？啊，不行了，姐夫。我头好晕，我站不起来了，你抱我回去吧。叶无道，你个废物，怎么现在才来救我？哎，你给方东先做了什么，让他这么误会我？以后别打我家人的主意，否则方中信就是你死的。嘿，你怎么和长辈说话啊？我们爷俩怎么会看上你这个废物呀？啊，方中信，他怎么了？方中信怎么了？自己看。小雨，我们走，没必要跟这种人一般见识。臭小子你！这清水街附近因为工作环境很多人都有疾病，而且这个地儿又偏，没什么医院诊所，咱们把诊所开在这儿，生意一定火爆。这清水街确实是一个风水宝地，但是离咱家太远。爸，远不是问题，咱们在这儿买栋别墅就行，正好咱们家住的也小。雅芝，你确定把医馆开在这么偏僻的地方，生意能火爆吗？放心吧，妈，我已经提前考察过了，绝对没问题。而且我咨询过很多专业人士，都说呀，这是块风水宝地。那就……哦，对了，你听说了吗？神帅也要参加那个什么中医论坛，到时候咱们如果能在神帅面前留个好印象，绝对是百利而无一害。神帅那种大人物，咱们高攀不起，你就少惦记了。咱们现在最主要的任务呀，就是在论坛上结识四子社的那个神医，你爸能不能康复，全指望他了。知道了，妈，我自有分寸。哎，那家伙怎么来了？哎，雅芝，怎么样了？打听到了，他们要在这附近开一家医馆，真是阴魂不散。那个废物竟然跟咱们抢生意！放心吧，妈，跟咱们抢生意，他还没资格。我是绝对不会让他们在这儿开店营业的。你是有什么好办法吗？妈，你就尽管放心，他们要开就让他们先开，等他们先开业，开业当天我就让他关门大吉。好。灵儿，你的那些合作伙伴都邀请了吗？放心吧，爸，都在路上。我也邀请了一些朋友，应该不会放鸽子。这次咱们的开业典礼一定要办得风风光光的。爸，不用紧张，我也邀请了几个朋友过来给咱们捧场。麻烦你了，小叶，陈梅要给我们打擂台，咱还得小心了。你在林海还有朋友呢？谁啊？等他们来了你就知道了。哎，大哥你来了，快里边请。阿海，我这大老远跑过来，那你给多少钱？这给钱，这过来捧场呢还给钱？你几斤几两你自己不清楚吗？我也坐诊几十年了，我就不能开业。行，那随你。那我到对面还没哪去，人家给每位发1000块钱。香哥，还是你深明大义，知道某些人啊就是在敛财。你能大义灭亲，佩服佩服。徐大海，连你最亲的人都不相信你的医术，你还好意思说开医馆呢？大山哥，到我那去坐坐。好嘞，走。灵儿，放心吧，他们不服来求咱。这药检区的王科长怎么来了？小叶，这不会是你说的大人物？王科长，您怎么来了？您能来到寒舍，是我们寒舍蓬荜生辉。快，里边请。徐大海，给我过来。这些药品啊，都是特殊的药品，你都没有备案，这是违规了。按照规定啊，你们这个店应该查封。不是王科长，您别急啊，这些药品都备案过的，还是您亲手给我处理的，您忘了？
是吗？我怎么不记得？赶快关门，要不然等着蹲大牢了。我这关门？王科长，你好大的官威啊！我现在给你一个机会，我会考虑放你一条生。你是谁啊？徐灵儿的丈夫，徐家的女婿。我早就听说徐家有一个劳改犯的女婿，今日一见，果然对得起这个称呼啊！一个劳改犯公然威胁政府官员，这牢没有蹲够。如果你没有蹲够，我现在就可以送你进去。好，非常好。一个芝麻大点的官儿也敢给我抖衣服？见不到，你瞎说什么呢？是啊，小燕，快快快，给王科长道歉。王斌，刘局长，不知道我这个面子好不好使？王斌，你这个败类，给政府抹黑。刘局长，我今天是给徐大海道喜来了。大海，这是一点小意思啊，不成敬意，不成敬意。不是啊，王科长，你这不是刚刚还要封我的衣冠，现在怎么又给我随心意的？哎呀，刚才是给你开玩笑，开玩笑的嘛。不讲东西，真以为我好糊弄是不是？你滥用职权，擅离职守，还不快给我滚回去接受调查？你误会了，你真的是误会我了。还不快滚，非要我亲自动手是不是？我滚我滚。徐先生，管教不严让你见笑了。哎，不敢不敢。刘局长里边请。他是你请来的？你怎么认识这些人的？怎么样，够不够格？看吧，也臭美。咱们进去吧。走。亚军，你看你找那个王科长被收拾了，这怎么办呀？我哪知道那家伙居然认识那么多大人物，我看这今天是没办法再找茬了。我妈蛋，徐大海，这最近走了什么狗屎运了？处处压我一头。这武汉兵他是中风了，赶快送大医院。哎，等等，不用去大医院。亚军，你什么意思？这可是人命关天呐、啊！妈，这对咱们来说可是个天大的机遇。什么机遇？你虽然不能治好他的中风，但是应该可以把他的病情延续个一两天吧？这倒不是什么难事，这两天之后就是中医论坛，咱们就能请到那位神医来治好徐大山，到时候咱们医馆的生意想不火爆都难啊！呀，雅芝，但是这最大的问题是，咱能不能请到素素说的那个神医啊？妈，放心吧，有你闺女出马，还有拿不下的人吗？行，就按你说的办。叶先生，今天又举行中医论坛了，需要我安排人去接您吗？不用了。这个音乐就行了。叶先生，我今天想介绍两个人给您认识，他们家里有危重病号，想请您相助，您看。啊，这个，叶先生，终于等到你了。感谢任小姐送的入场券，不然这样的医学盛世，赶不上了。徐伯伯严重了。以叶先生的实力，进入这样的论坛轻而易举的。四叔，这位就是你说的神医？对，就是他用针灸治好了我爸的脑梗。这位呢，是我在国外的同学，皇家医学院的博士后，他在西医界小有名气，被誉为西医未来的领军人物。叶博道，四叔把你说的这么厉害，那你在国际医学杂志上发表过几篇文章呀？没发表过。那你在西医方面有什么成就？我不懂西医。西医都不懂，算什么医生？这么说来，你用针灸治疗好了脑梗是假的吧？众所周知，中医是能治疗外伤，而脑梗这种病只能用西医的高科技来治疗。你看不起中医？对，没错，中医在我眼里就是巫医，一点科学都不讲。中医讲究望闻问切，我一眼就看出了你怎么心理。你什么意思？叶先生，里面论坛快开始了，你们先进去吧。哎，妈，你看素素身边的那个是不是就是他说的神医？我认识他，有名的西医乔治，被称为西医的未来。任素素竟然认识他，走看看去。爸，咱们走吧。任小姐，咱们会场见。好，里面见。哎，素素，不好意思，我们来晚了。没事，我们也刚到呢。你好，美女，我叫乔治。啊，你好。哎，没事的，因为乔治在外国生活了很久，他是想表达见到你们非常开心。里面的论坛快开始了，那我们先进去，你们在外面稍等会儿。啊，哎，好好好好。走吧，开始了。
中医对全球的医学界做出了突出的贡献，一直以来，等等，这句话我反对。你对我的演讲有意见，可以说说看。抱歉啊，我不是对你的演讲有意见，我是对中医有意见。有什么意见？但说无妨。我觉得应该取消中医，全面发展西医。太不好了，英子，把他赶出去。凡事都有两面性，对中医有不一样的声音也很正常。那你说说看，为什么要取缔中医？西医是一门科学，而中医就是巫术，每年死于巫术的人还少吗？污蔑！你这混蛋简直就是污蔑！中医每年治愈的人不计其数，甚至西医无法解决的问题都被我们中医解决了。你这小子纯粹是在胡说八道。如果拿出证据呢？拿出你所谓的证据。进来。这是我的导师，研究了一辈子西医，但是出于对中医的好奇，只有找了一位顶级中医来治疗他的头痛，结果就被他治疗成了植物人。要不是西医的医学仪器维持了他的生命，他早都死。所以我说中医是巫术不过分。对于你导师的遭遇，我们深表同情，但这不是你污蔑中医的借口。每一个行业内都有学艺不精的人，你的导师很可能遇见庸医，不能以偏概全。好啊，想让我相信中医也可以。我不求你们能治活我导师的生命，只要能让他像现在这样维持住生命就可以了。能做到吗？这仅靠银针和中药来维持这个事太难了。乔治，你这是用西医的优势跟中医的劣势相比，赢了也不光彩的，赶紧回来吧。你的意思是中医不如西医了？这各有所长，不能一概而论的。小野，干嘛去？维护中医的尊严。快坐下，我们中医没有仪器，这一点无法跟西医比，要是弄出人命就麻烦了。叶先生，你不用管，是我把他请来的，自然应该让我把他清理出去。让他走？不可能，在没有给中医道歉之前绝对不能走。年轻人，你要做什么？打理。我理解你为中医发生的心情，但中医没有这方面技术，退下了。那是你孤陋寡闻吧。你能维持我导师的生命？不，我要救活他。开什么玩笑，西医都救不活他，你是不是也太自大了？我如果把他救活，是不是就证明中医比西医强？当然。好，我要是把他救活了，你就要在国际医学刊物上公开发表道歉声明三天，说西医比中医弱。好，没问题，但你做不到，就向西医道歉。年轻人，你没有资格代表中医，现在马上回到你座位，我既往不咎。你若是输了，好自为之。醒了，哎，醒了，醒了！叶先生竟然真的做到了，中医有望复兴啊！我这是在哪里？我怎么了？导师，你终于醒了！乔治，你欠这么大了，我昏迷了多久？五年左右。是您？不是植物人，只是被封住了血统，形成了假死。你应该是做了什么亏心事，被中医报复。还有这么厉害的中医？詹姆斯，五年前你窃取我国机密，为了保护机密，你逃到了国外，并且派人将你进入了假死状态。既然今天你又回到了，而且已经苏醒，那就接受正义的审判。带走。不要，不要挂我。嗯，能不能不要带走我导师？乔治，我希望你言而有信，公开道歉三天，否则定斩不饶。哎，神医，我们总算是等到你了。神医，不知道素素有没有把我们的情况告诉你？你们是什么情况？我们医馆呀，有位病人需要神医您出手相助，以此来提高我们医馆的威望，让神医能成全我们。好啊，没问题，我们现在就去医馆。好，好，哎，不等素素了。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出来，我们先走。啊，行，好，好，神医请。小兄弟。年纪轻轻，医术两得，佩服佩服。不知可否有信心担任中医协会会长一职？没兴趣。小兄弟果然爽快啊！爸，你有兴趣？
哎，不，没这金刚钻敢拦着四季国，我这自己啥本事？我心里清楚，当个会员都够呛的，别说是会长了，够了。当然够了。如果你有兴趣啊，我现在就再把位置让给你。哎，不行不行不行，我可没资格当会长，那别让大伙笑话了。如果李会长不介意的话，我能不能入个会员？哈哈哈，好，不许耍赖。爸，咱们走吧，后面会没什么意思。行。 听说陈家医馆今天来了一位神医，刚好我见识见识。我后面还有演讲，一会儿来找你。这陈家请的神医怎么什么心意？这西医能治好中风吗？据说他厉害。住手！住手！都让开！全美，你一个卑鄙无耻的小人，我可中风了，为什么不送大医院呢？既然用我哥的性命为你们医院做宣传的噱头，你真的该死！闭嘴！你没资格说。放屁！ 他是我哥，凭什么没资格？现在我是他的主治医师，我说了算。我看呀，你们就是担心我请来的神医抢了你们医馆的风头。我看你才是个卑鄙小，要是想偷师学业，就给我乖乖的站，再多说一句话就豁出去。放屁！他就他这样自称神医。爸，没事，有我看着，大伯不会有事的。 请问您在哪儿？我现在马上就来接你。我在清水街。那太巧了，我的两个朋友也在清水街，我这就让他们先去接你。雅芝，神医已经到清水街了，你去接一下吧。素素，其实啊，我已经把神医请过来了，他马上就可以为病人治病了。是吗？那太好了，我马上就过来。 他是不是有心脏方面疾病？好像是有遗传性的心脏病。你们隐瞒病情，上负责任的，我已经尽力了。你们自行处置吧。关我们什么事儿啊？这病人是你治坏的，跟我们医馆没关系。你们隐瞒病情，按照法律规定来说，你们要负直接责任。够了，陈梅，乔治，你们怎么见人命？这法院判决吧。不关我们的事儿啊，是乔治，是人素素介绍给我们的。对，所有责任全都是人素素的。 病人怎么了？怎么回事？素素，亏我还一直都把你当成好姐妹，你就这样对我，你找来的神医把病人都给治坏了，真是诚心想砸我们医馆的招牌吗？不可能啊！叶先生连植物人都能救活，更何况一个中风呢？叶先生，你找来的神医不是乔治吗？乔治，你怎么会在这儿？雅芝，我为你介绍的神医是业务到叶先生，乔治。 不过是叶先生的手下败将吧。素素，你肯定是搞错了。我跟业务道相处了5年，从来都没见他出过手，也就是最近才展现出了点医术。就他那三脚猫功夫，怎么可能是神医？你跟叶先生认识？对呀、啊，他就是那个被我踹得的前男友，一个死舔狗吧？不可能，叶先生的医术我是亲眼所见，他不仅治好了我爸的脑梗，刚刚更是在中医协会上当众治活了一个植物人。 我怎么可能搞错呢？什么？脑梗和植物人都治好了？叶先生，救救人要紧，先救人。是啊，小叶，快救救你大伯！爸，放心吧，交给我。叶先生，我该怎么做？帮我抬起他的头，避免血液回流。好。人醒了。我是忍过了。我真的不如他。 难道西医真的比不上中医？人醒了，太好了，哥，你终于没事了，哥。你离我远一点，爸，咱们回去吧。哎，素素，业务道也去参加中医论坛了，他真的当众治好了一个植物人。没错，那素素。 算我求你了，我爸也是植物人，你能不能求求业务道去治治我爸呀？我跟叶先生也只是萍水相逢，还没有你这个前女友亲近。你说话应该更有分量。我真的要去求他。哎，什么看走眼了？你说我们当初要是没问他要了100万的彩礼就好了，白妈，你说我跟业务道还有没有可能啊？那个徐灵儿把他迷得神魂颠倒的，我看你啊，没机会了。 你这两年去哪儿了？一直联系不到你，我都快担心死了。
女儿，别提了，爸差点回不来了，要不是陈梅救爸，爸就搁那儿。请问这里是徐家吗？没错，是的。你就是徐大山先生，还有一个弟弟叫徐大海。你是帝都叶家来给徐家下聘礼？就是那个帝都超级豪门叶家。就是那个帝都超级豪门叶家。没错，聘礼清单如下：至尊百夫长王卡一张，现金一个亿。永恒之星首饰一套，黄金一套。多谢。不谢，告辞了。哎，咱们这是发了呀，这些聘礼价值两个多亿呢。你说帝都叶家送来了两个亿的聘礼，这是给咱家哪个女娃下的呀？咱们徐家呀有三个女孩，我徐灵儿，还有二叔家的小凤。这小凤还小，只有12岁。徐灵儿呢已经结婚了，除了我还能有谁？帝都叶家下了两个亿的聘礼，那咱们家和帝都叶家攀上了亲，那整个临海不就是咱们的地盘了吗？别以为你攀上了沈氏集团就可以为所欲为了，在叶家眼里屁都不是。武道，这些年你过得怎么样？现在的叶武道是神帅叶武道，跟帝都叶家一点关系都没有。武道，妈知道这些年你受尽了人间苦楚，你怪爸妈，爸妈理解你，我们不求你原谅，只希望你知道真相。什么真相？当年逼你替你哥哥去顶罪，是你奶奶的意思。如果爸妈不同意，你可能会有生命之忧。叶无道，无道过失杀人罪名成立，监禁5年。如果爸妈不同意，你可能会有生命之忧。错已铸成，你解释再多又有何用？以后不要再联系我了。等一下，爸妈送的聘礼你应该收到了吧？这点聘礼只希望你能看到爸妈的态度。聘礼？什么聘？吴道，最新消息，方氏建筑公司被拍卖了，起拍价才1亿。我们要是能拿下来，公司体量不仅变大了，而且完成沈氏集团的项目，我们也能高枕无忧了。好，那我们就拿下这个方氏建筑公司。傻丫头，要不是怕你拒绝，我都想直接送给你了。妈，这方家的方氏建筑公司就要被拍卖了，起拍价才1亿，咱们呀一定要凑够这1亿，到时候把方氏建筑公司给拿下来。女儿，你太看得起咱们家了吧，咱们就是普通家庭，上哪凑着1亿去？妈，负责这次拍卖会的呀是我之前的导师，我已经找人打通关系了，到时候他会想办法把公司低价给我们，咱就算是借高利贷也要想办法凑够这1亿。雅芝，咱们家真的凑不出来这1亿啊。詹大夫，哈哈哈哈，感谢您以前治好我的病，今天来专程感谢您的。感谢您以前治好我的病，今天来专程感谢您的。没什么，救死扶伤是我们医生的天职，哎，不用谢。当然不言谢，这10000块钱小小的心意您务必要收下。是，徐先生，您这是发大财了？发什么大财，这纯粹是我们家丽丽运气好，帝都叶家公子看上了我们家丽，今天送来了2亿的聘礼，而且楼下的汽车也是他们送，今天路过你家顺道感谢一样。那好，我们还有事，哎，您不用留啊，你留我弟弟，走，咱们去下一家。这哪是来感谢，要不就是来炫耀。
这都叶家，这有咱孟家好，怎么会被这种大户蒙看上？要是你遇见叶家公子，肯定能把他迷得神魂颠倒。神经什么？妈，身家大公子哪能看得上我呀？你现实点吧。哎，丫头，你说咱们问徐家借这一个亿，他们会不会借？妈，你就别想，那徐家那一大家子人是什么样子，你又不是不知道。大不了咱们拿下方氏建筑公司。 分给他们一些股份就行了，方氏建筑公司提上实力，拿下咱们就赚10倍。我想吧，他们一定会愿意。听你这么一说，还真有点道理。那行吧，到时候我去联系一下。陈雅芝，你在这儿干嘛？丽丽，我可有大生意要你管。什么生意？说吧。这可是个商业机密。 说这么多，就是想拿我聘礼去竞拍方氏建筑公司。明天方氏建筑公司拍卖会，我不希望你们分点钱。明白，我会跟所有参与竞拍的人打好招呼的。你怎么这么少啊？不是说好多公司都对方氏建筑公司有兴趣，怎么今天都没有？可能是那些老板又突然不感兴趣，不想来了。 丽丽，依兰竞拍方氏建筑公司吗？怎么不行啊？是你奶奶的钱，你们还不知道吧？丽丽啊，已经跟帝都叶家订婚了，这光聘礼啊就2亿呢。你要拿着帝都叶家的聘礼来参与竞拍，我劝你不要那么多，否则他们突然要是要回去，就有你好看。业务到，这在场的就你没资格说这话，人家帝都叶家可是国内有名有姓的大豪门，你到谁都跟你一样呀，你有资格跟人家比吗？ 丽丽，咱们走。我看你们啊，就是吃不到葡萄说葡萄酸，等我嫁入了叶家，你们就等着羡慕吧。哼，卢导，丽丽什么时候跟豪门扯上关系了？也不知道是好事还是坏事。你知道他刚刚看我那眼神，就好像看仇人一样。你放心吧，灵儿，他们一会会乖乖来请你的。哎，你记住，待会儿要是价格到了你，就不要再继续竞拍了，让他。为什么呀？ 方氏建筑公司就算是2亿拍下来，也很值得。放心吧，就算他们拍过去了，也会乖乖还你的。诸位，方氏建筑公司竞拍正式开始，起拍价一个亿，每次加价不得少于1000万。1000万。 1000万，1000万，1000000000，还有没有更高的？1300000000，1300000000，还有没有更高的？1400000000，1400000，还有没有加价的？1500000000。雅芝，咱们不是说好1亿吗？你报1500000000，我这聘礼可就不剩多少了。等我现场交到1500000000的时候，你直接出理货，我就趁机入场。胡先生，咱不是说好的只需要1个亿吗？怎么突然变成2亿了？废话。 新城那么多人，你不多出点，怎么竞拍都成。也看到，这1个亿根本就拿不下来。咱们如果说再不加价的话，这方氏建筑公司可就会徐灵儿了。对，不能让徐灵儿好过。这位女士说1亿5000万，还有没有加价的？1600000000，2个亿，2个亿。崔雅芝，你太过分了，这2个亿是我全部的聘礼了。丽丽。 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我如果说不下，重伤的话，徐灵儿那个贱人肯定会继续加价的。吴道，你那里还有没有钱啊？灵儿，不是跟你说了，超过2个亿就不要了，他们会乖乖给你送。你说他们会送，就真的会送吗？你以为你们打面子啊？要没钱就不说吗？2个亿1次，2次，3次，成交。 恭喜这位女士成功竞拍到方氏建筑公司，稍后请帮我对接一下手续。太好了，丽丽啊，不，恭喜你了，徐总。走吧。哎，灵儿，先别走，一会儿有场好戏就要开始了。什么好戏？叶伯伯，您是来找我商量婚事的吧？
徐丽丽小姐，我家公子看上的并不是你，是我们把聘礼送错了。送错了？这不可能啊！你那天明明跟我爸确认过身份的。聘礼的主人只不过与你的父亲同名而已。还请徐丽丽小姐不要让我们难做，把聘礼还给我们吧。这样，明天我把公司卖了就还给你们，行不行？我们时间紧迫，没有功夫在这耗着，最好现在就拿给我们。那这样吧，我直接把公司给你，它可是价值十个亿呢，你可赚到了。一个小小的方式建筑公司，我们还真的看不上眼，就直接给我们两个亿吧。啊，唐姐，你借我两个亿好不好？等我把公司卖了就还给你。不行，我们也没钱。唐姐，咱们都是一家人，你不能见死不救呀，这得罪了叶家真的会出人命的。吴道，要不我们帮帮他吧。看在灵儿的面子上，帮你也可以。你把方氏建筑公司卖给我们，我们给你一个亿。一亿？你痴心妄想，我最多成本价两亿给你。灵儿，我们走。哎，唐姐，你不能走，我真的会死的。好，一个亿就一个亿，但是你们要再借我一亿。灵儿，你觉得呢？哟，女儿回来了。哎，辛苦了，走。拍卖会进行的顺利吧？方氏建筑公司是咱们家的了吧？啊，非但没有拿下，反而还欠了徐灵儿一个亿。什么？欺人太甚，欺人太甚呀！分明是他们给咱们下了圈套。不行，我找他们要说法去。你们这是？这次前来，我是想要回方氏建筑公司属于我的那份股份啊。吴先生，今天的事情想必你也知道了，叶家的势力我们是惹不起的。在那种情况下，我只能贱卖方氏建筑公司了。那我管不着，今天你要是拿不出来，徐丽丽，你就等死吧你。丽丽，胡先生的能量大到超乎你的想象，他也是你们惹不起的。但是我们家现在的情况，我根本就拿不出来嘛。我倒是有一个办法，可以拿回公司，甚至说还能拿得更多。不过嘛，这就需要徐叔叔你们的配合。啊，你说只要能帮上忙，我肯定配合。据我所知，楚大龙的手下在找了叶无道麻烦之后，没过几天就死了。所以嘛，我怀疑这是叶无道干。哎呀，五条人命啊，只仅仅找了他们一下麻烦就被报复了。你有确凿的证据证明是他们干的？这据说呀，是有人亲眼看到楚大龙在把工厂抵押给徐灵儿的当天被叶无道推下河。是谁看见了？没错，就是做假证。是生是死就看你们自己的选择。你们要干嘛？叶无道人呢？不在。找他啥事儿啊？你们听着，我们有足够的证据证明叶无道杀了楚大龙和死金府，识相的把他交走，配合我们调查。这不可能，叶无道不是那样的人，你们胡说八道。徐灵儿，知人知面不知心，你没有看清他的真面目，我们不怪。但是呢，现在有人能证明，而且亲眼看到他杀人，谁能证明？灵儿，我们都看到叶无道杀了楚大龙。你就不要藏着掖着，包庇这也是犯罪啊！赶紧让他出来。大哥，我知道你跟叶无道有过节，但你也不能陷害他杀了人啊！他可是你的侄女婿。大汉，不要胡说，我这是大义灭亲，不是诬陷，这也是为他，让他迷途知府。你，好不好，还真没王法了吧？就凭你诬陷他，就能断定他是杀人犯？王法，我就是王法。我告诉你，不光有这几个人可以证明，我们还有证据，判他个死刑很简单。不过上天有好生之德，我也不是那么能屈能屈，我可以给他一个机会。什么机会？
不可能！产业是我们灵儿的心血，怎么可能给你们这些无耻之徒？好，既然不答应，那我就……吴先生，你提出的条件事关重大，我得考虑一下。我明天给你讲。当我是小孩子吧？这么明显的拖延时间，我看不出来。我告诉你，要么今天把你全部的产业都交出来，要么就把叶无道捉拿归案。好，我承认，楚大龙、四金虎是我杀的，跟其他人无关。爸，你别冲动，不需要你顶罪，事情还有回旋的余地呢。傻女儿，你还小，不懂得江湖险恶。大哥，你看看，你是怎么把你这个亲弟弟逼死的？希望我上刑场的那一天，你来给我损刑。徐大海呀，徐大海，不是我要逼你，是你犯浑呀，是你自己要走上绝路。好了，既然你这么愿意做同父子，我告诉你，这只是个子，得罪了我，你连整个苏家都得搞个陪葬。你别动我爸，我答应你，我都答应你。找死！叶无道，你快走，他们要抓你，你快走。没事，灵儿，交给我做。叶无道，你来的正好，你涉嫌杀害楚大龙和四大金刚，证据确凿。楚大龙不是我杀，今天不是你处理我，而是我处理你。人不是你杀的，证据拿出来。证据，我会给你个解释。哼，叶无道，你居然敢对胡先生动手，你完了！我告诉你，就算这人不是你杀的，也没人能救得了你。叶无道，快带着灵儿走，永远都不要回来了！快，叶无道，你这个疯子，你快走，你快走！灵儿，没人可以欺负我，就是天王老子也不行。谁让你流泪，我让他流血！楚大龙，这不是死了吗？这不可能！我这不是活得好好的吗？我们是出了车祸掉进了河里，是大金和的九尾狐开的车，幸好我命大逃了出来，他们四个未能幸免遇难，此事与叶先生无关。好，很好，叶无道，你以为这样就没事了？你刚刚打了我，就凭着照样可让你牢底坐穿，恐怕没有这样的机会。洪龙泉，你好大的胆子！将军，这方氏建筑公司是信任才委托你拍卖，没有想到你竟敢徇私舞弊，在拍卖会上露出去，真是罪大恶极！将军，误会啊，误会！去法庭上喊冤吧！带走！哎，将军，方氏建筑公司是你们开的，一旦我调查清楚这件事情要是跟你们有关系，我定斩不饶！小叶啊，明天就是灵儿23岁的生日了，按照我们老家的规矩要罢办，你联系一下酒店吧。我记着这事儿了，一会儿我就去联系酒店。哎，行，走啊。没问题，生日宴会的事包在我身上。对了，叶先生，我想进军医药行业，这家酒店呢，我想转手出去，不知道你有没有兴趣？转手？正愁着灵儿的生日礼物呢，这家五星级酒店太合适了。当然有兴趣。钱不是问题，最快什么时候转成这个？我已经拟好合同了，您只需要签个字就好。还有我1%的股份在其他几个店长手里，我这就叫他们过来，你在这儿稍等。我出去走走。哟，这不是叶无道吗？你是哪位？蹲了5年牢，连我这个老同学都不认识了。范云，你来这儿干？我，水晶宫分店店长。今天有位大老板要收购我的股份，实话跟你讲吧，这个大老板是我男朋友。走吧，去签合同。什么？你跟我签合同？嗯，是我要收购你的股份。你什么时候学会吹牛逼了？就你还要收购我的股份？你能养活你自己都不错了吧？是你先吹牛。我说的是事实，就是我男朋友要收购水晶宫的股份。凤云，你居然到的比我还早。你快瞧瞧，看我碰见谁了。叶无道，听说你去坐牢了，这么快就放了？这家伙呀，现在是水晶宫的保安，现在跟我吹牛逼，说要进去跟我签合同。好了，
别跟着小王废话，赶紧签合同吧，别让大老板等着急了。有点意思。谁让你进来的？赶紧出去！耽误我们签合同，责任担得起吗？你耳朵聋了吗？还不赶紧滚出去！老子对你不客气。你想怎么个不客气？老子打死你！没事吧？你他妈的敢打老子！老子要你死！怎么回事？任总，他叫人把这个老板犯抓起来。任总，赶紧叫保安！这小子出了几个？叶先生，真是不好意思，让您受惊了。你们认识？转让协议带来了吗？带来。让他们签了，签完赶紧走。任老板，这个叶无道他是？就是叶先生要收购你们的股份。你不是说邢老板是你男朋友吗？既然协议已经签了，就让他们赶紧滚蛋。我的酒店不欢迎。请吧。水晶宫酒店有沈家70%的股份，我认识沈家的经理，敢开除我就是跟沈家作对。你认识的那个经理叫什么？错了。巧了，我也认识沈家的人。谁呀？沈逢春。别他妈开玩笑，你能认识首富沈逢春？水晶宫的两个店长朱大强和范云把他们给我开了，还有你们家的经理李从文也把他给开了，告诉他是因为朱大强和范云才被开，免得让他死不瞑目。不会是真的吧？老子操你祖宗！你个孙子，到底招惹了哪路神仙，连老子也被开了。其实嘛，沈逢春也不过是叶先生的傀儡，这家酒店是叶先生的全资产。你们两个还在等什么？我这里不欢迎。叶无道，开工的时候你给我写过情书，我知道你暗恋我，如果你还让我当店长，今晚我就是你的人了。我问你，这烟还为什么？怎么呀？看来你还不蠢。叶先生，那我送你。你他妈眯着眼睛吗？那边什么情况？我去看看。任叔叔，你来的正好，你给我听清楚，今天要不让这个服务员把鞋底给我舔干净，要不然你赔我一，否则我让你在医药行业混不下去。那实在不好意思，不如这样，您给我个面子，我替服务员跟您道个歉，以表诚意，赔您1000万，写下去吧。怎么茬啊？看不起我胖爷是吧？我缺那1000万，要么赔我，要么把鞋底舔干净，或者哈哈哈哈选其他地方也可以啊。胖爷，您今天非要赶尽杀绝。我就赶尽杀绝了，你能拿我怎么着啊？好，大不了我不干医药行业了。你走，这里不欢迎你。把你赶出医药行业只是个基础操作，我让你在核心省混不下去，我有这个能力把说到做到。给你一晚上考虑的时间，明天洗干净了等我。站住，我让你走。他妈谁呀、啊？这有你什么说话的份儿？叶先生，你还是不要插手这件事情。天河药业不好惹，他们的产业遍布全世界。我还得谢谢你，今天帮我找出了一匹害群之马。药匣子，赶紧给老子滚来水晶宫大酒店！好大的本事呀、啊，敢直呼我们董事长的大名！我你们，现在我命令你，把我的鞋底舔干净。小子，你他妈挺狂呀！我，小子，你居然敢打我、董事长，快来水晶宫酒店，你洗干净脖子给我等死吧。我倒要看看是谁先死，但是在这之前你要把我的鞋底给我舔干净。我舔，我舔。舔鞋底，不然我废了。我舔，我舔。叶先生，不然你赶快离开这儿吧，不然他一会儿叫的人到了，这里交给我处理就好。别急，待会儿还有个小礼物送。董事长，救我！胖子，怎么回事？是的，
是他干的。董事长，你要为我主持公道啊！姚先生，不关叶先。老白，是我管教属下不严，给您添麻烦了。您放心，我一定把他清理干干净净。老板的老板，这什么情况？狗东西，真是有眼不识泰山。叶先生，岂是你能冒犯的？等着回去接受调查，把这家伙在天河药业的关系网查清楚，追查到底，宁可杀错，也可放。我绝不允许天河药业还有这样的蛀虫存在。遵命。苏索，这次多亏了你，才让这个害群之马露出马脚。药匣子，在选几个项目跟任素素合作。哎，大哥，丽丽，你们怎么在这儿？二弟，你们怎么也在这儿？丽丽，你是通知你二叔了？没有啊，二叔，你们知道我谁生日？哦，想起来了，丽丽呢跟灵儿是同一天生日，丽丽今年刚好22岁。对呀，我男朋友可是在水晶宫定了位置，他可是有军方背景的。丽丽竟然又抢男朋友？他们过他们的，怎么过咱们的？走吧。哎，姓叶的，你在这儿干嘛呢？这可是水晶宫最豪华的包间，只接待最顶级的名流贵宾。丽丽男朋友订的是2楼的普通包间。哦，这个包厢是我订的。我说你脑子烧糊涂了吧？我知道你现在有点小钱，可是你也不看看这是什么地方。爸，咱们可得离他远点，不然一会儿被赶出去会连累到我们的。欢迎各位宾客，你们的饭菜稍后送到。嗯，你先下去吧。两位，请离这个包厢远一点，不要打扰到我们最尊贵的客人。这真的是业务到定。我们是一家人，我是许灵儿和大伯。哦，我知道了，这肯定是我男朋友周虎给我订的包间。业务到，你可真无耻，连这你都敢冒充。喂，虎哥，你在包间了？我怎么没看到你啊？我已经到了，在2楼包间呢。虎哥，你装的还挺像呀，我差点就信了。你别瞒着我了，你说的惊喜就是给我订的这个至尊包间吧？啊，这都被你发现了，本想给你个惊喜，我试试过来。这人呀，穷不可怕，可怕的是既穷又没志气，大中的中胖子。啪啪的打脸。哎，行了行了，今天是丽丽和莲儿的生日，少说两句啊。丽丽，我来晚了，这是我给你准备的礼物，你看喜欢吗？哇，好漮亮啊。钻戒得有3克了吧，70-80万呢。喜欢喜欢，你快给我戴上吧。好。伯父，这么多年你照顾丽丽也辛苦了，今天我也给你准备了礼物。哟，我也有礼物呀。这是什么呀？这是唐伯虎的春江夜色图，我昨天啊刚拍下来的，也就50万而已。唐伯虎的字画呀，这价值50万呢。哎呀，虎子，前前后后花了100万吧，这也太破费了。只要你跟丽丽开心啊，花点钱算什么？妈，你也喜欢名人字画？年轻的时候在博物馆干过，对这些古物啊情有独钟。我还说送你什么礼物？既然您喜欢名人字画，那这幅画就送给你。妈，这幅画是郑板桥的梅兰竹菊，是酒店的前任老板花2000万从美国的拍卖行拿回来。您喜欢的话就送给您。他竟然拿酒店的东西送人，真亏他想得出来。徐玲啊，这业务道是傻了还是嫉妒我们家周虎啊？叶无道，快把画还回去，人家的东西怎么能乱拿呢？就算我跟酒店的经理赌，但如果你把画弄坏，我也保不住你。整个酒店都是我的，我把这画弄坏了，我他妈还组过了接班人呢，整锅鸭都是老子的。我劝你啊，赶紧把画放回去，不然等我叫经理来，罚了你倾家荡产。是啊，小燕，虽然我们认识任素素小姐，但咱也不能太过分了。你们还不知道吧，任素素啊已经把这个酒店转让出去，就算你们把她叫来啊，他也不好使。爸妈，相信能搞定。行，老子成全。哎，夏经理，有人在你们职责包间闹事，还要把你们话弄坏。哎，对对对，快点来，我不会让他跑的。哎，小叶，你快跟任素素谈电话呀！你，大海，你看你这个废物女婿，就会给你惹事，哪和我们虎子能比呢？啊，夏经理，就是他要把这个话送上，他还说整个水晶宫都……我建议啊，你直接起诉他。这个叶先生说的没错，这家酒店
确实是他的。听见了吗，叶无道？你什么？夏经理，你说这个店真的是他的？叶先生，不好意思，打扰您用餐的心情了。没事，你把东西拿出来了。林二小姐，这是叶先生给您准备的生日礼物，请您笑纳。这真的是给我的？我没看错吧？这竟然是水晶宫的三成股份。叶无道，你真的要送给我？喜欢吗？你到底是什么时候把水晶宫买下来的？这是怎么回事啊？不可能，这不可能，这废物拿了这么多钱。这的确是真的，这家酒店得价值十几亿呢。香叶，你送我的这个画虽然贵，但是没有周虎那个好呀。这唐伯虎的画至少得几个亿呢，他50万就买下来了，太划算了。你什么意思？据我所知，这明朝的画可没有这个规格的，这周虎送的。你胡说什么？你又不是明朝人，你怎么知道？咦，这幅画怎么在你这里？夏经理，你知道这幅画？我当然知道了，这幅画是挂在酒店低级包厢的印刷品，2000-3000一幅，之前被客人伤了一个脚，我们就拿去扔了，没想到被你给捡了呀。你胡说，这明明是我买的，你说被烧伤了，这明显没有啊。这幅画看起来短了许多，哎，我们把卷轴往下的一拉，应该能看到了。你混蛋，丢死人了，这名画有什么好的？还是我的钻戒实在。哎，对，只有钻戒啊能代表我对你的心意，这破画比不了。哎，周先生，我刚在底下捡到了一张钻戒的发票，上面有你的名字，显示的是价值100万的钻戒，是你的吗？啊，对，是我的。这本来啊没想说的，没想到最后啊发票出卖了。虎哥，你对我真好，谢谢你。应该的。啊，不好意思啊，我要看错了，这上面不是100万，是1000块，真是不好意思。不可能，这不可能是我的，我明明花了3000。你去死吧！周虎呀周虎，你就是偷奸耍滑的混蛋。和丽鼎是，我同意。叶先生，那您继续用餐，我就不打扰了。周虎，订的那间普通包厢还要不要？不如我帮你退了吧。夏经理，那这个至尊包间是谁订的呀？叶先生订的呀，怎么了？你给我滚！我再也不想看见你了。你父亲最近病情加重了，最近他几次抢救都花费了我们很大精力，回家再准备些钱再来吧。啊，大概要准备多少钱呀？30万起步。30万？我现在连5万都拿不出来。武道，谢谢你今天的生日礼物，我很喜欢。你喜欢就好了。那有没有什么奖励啊？你干什么呀？爸妈一直催着我们要个孩子，我们得一起努力啊。不要，你身上有太多秘密了，我没有安全感。等你什么时候没有秘密了，我再考虑。这还不简单？我主动坦白，我其实超级有钱，超级有实力。得了吧，你怎么不说你自己是神帅的？好吧，你赢了。脖子上缺点东西，明天我带你买点去。嗯。也不知道叶无道那家伙这5年送我的首饰一共值多少钱，哪怕是便宜货几千块钱也有吧。哎呀，不管了，现在爸的医疗费就是个无底洞，能凑一点就凑一点吧。不好意思，这条项链自主杀金零不收。什么次品杀金？这个是我最珍贵的项链了。产品杀金你也来我们这儿这个链吗？哪来底气？叶无道，这就是你口口声声说爱我吗？这个关键你就是为我的，这个废物死我活该！不好意思。什么？叶无道，你怎么在这儿？这是你家开的，我想在哪？渠道，我们去那边买珠宝。哎，等等，你们要买珠宝？徐灵儿，快醒醒！叶无道这个人就是个假仁假义的粉丝，他才不会给你买真的。我就是个活生生的例子，我跟他在一块5年，他就送我这些残次品，垃圾。你怎么知道这是残次品鉴定过的？废话，我刚在这鉴定过，鉴定师亲口告诉我这就是一群垃圾，这我们俩去扔了呗。别扔了，那你给我，还给你。别想，我就算是把它砸了，我也不可能还给你。要真想要的话，好，给我10万块钱卖给你。好，徐灵儿，我提醒你，他跟你在一起不就是玩玩呀？那在一块这么多年，
他就拿这些垃圾玩意忽悠我的感情，好自为之吧。我这今天我就让你看，到底是哪对不起。你好，帮我鉴定一下。这个项链我刚鉴定过了，是残品纱巾，别再无理取闹了。听见了吗，叶无道，赶紧把你这些垃圾拿走，这些不够丢人。无道，不要在乎这个首饰的真假，只要心意到了就行了。真的就是真，他却说是假的，我咽不下这口气。你确定不鉴定一下？我刚鉴定过了，不好意思，再去别家店看看吧。你刚刚鉴定的是这条不是我，剩下的才是。哦，我好像想起来了，这条是我之前自己买的。我劝你再看看剩下，确定都是垃圾了。海洋之心，真的是海洋之心，这可是无价之宝啊！市面上发行只有四件，起拍价也得在6000万以上，真的是太荣幸了，在我有生之年能见到，真的是死而无憾。有道，对不起，我错了，我真的错了，我可以跟你结婚，哎，我现在就可以跟你结婚。你说是为什么都想找到我吗？今天晚上就可以找到我，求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你能把这个镜子拼起来？好，我拼，我现在就拼，只要我能拼起来，我们就结婚，好不好？现在就行。雅芝，你别拼了，你拼不起来，你现在还年轻，我还有的是机会。丹明，你把叶无道还给我，我求你了，本来就是我的，我不能把他夺走，现在什么都没有了，我求你把他还给我。我从来没有抢走无道，是你自作多情。保安，把这疯婆娘带走，免得打扰顾客体验。文玲，你就把叶无道还给我吧，我求你了。组织经理，何必等你啊？玲儿，你真美。别闹，怕慢了呗，别闹。咱俩闹得多大声，他们都听得见。坏蛋，你继续抱怨，不许干坏事。叶无道，哎，叶先生，你在这儿？我记得你不是在水晶宫吗？怎么跑这儿来卖早点？这不是我的早点摊，这是我爸的。你母亲不是老师吗？怎么来这儿卖早点？我妈得罪了校领导，被诬陷开除了，这不是闲不住了，才来这儿开了个早点摊。叶先生，能不能请你帮我个忙，让我男朋友？你知道的，我有老婆。不是真的男朋友。就是假冒当我一下男朋友，就一会儿，我妈非逼我嫁给一个胖子。我如果嫁给那个胖子，我还不如死了算了。你再不答应，他们马上就过来了。好吧，我答应你。瞎闹！这个男的是谁？大白天的，你拉着他的胳膊，扯他去走。妈，这我男朋友。你都要跟我订婚了，竟然还有男朋友？这不是那个劳改犯叶无道吗？你什么时候出来的？劳改犯，老子在你心里还不如一个劳改犯。是啊，这家伙啊，是我女儿的同学，毕业后就进去了。他不是劳改犯，是什么呀？小妖，你放心，你是我们家唯一的女性的人选。伯母，我相信夏梦肯定是被这劳改犯的花言巧语给糊弄。妈，说什么呢？他只是替他哥哥坐牢而已，他是清白的。就算他清白又怎么样？你不是说他是你们全校最穷的学生吗？还偷东西。这个人品有问题，我可不想让你跟他过一辈子窝囊的生活。这小刘哪点比得上他呀？妈，现在都什么年代了，讲究的是婚姻自由，荒诞婚姻犯法。你个臭丫头，你说你亲妈犯罪，你是我身上掉下来的肉，你的事儿我不管谁管，什么都得听我的。妈，这刘胖子到底给了你什么好处，你要那么向着他？夏梦，看来伯母没有给你说吧，其实我在医院承包了餐厅，伯母不是想在医院餐厅要个窗口吗？我一句话的事儿就可以解决。据我所知，医院还有几个空白窗口，只要资质齐全，谁都可以租赁。你个劳改犯，懂个屁呀！现在是人情社会，没点关系，怎么在社会上立足呀？曾经有人要给我20万买一个窗口，我都没有买。只要伯母喜欢，可以送给一个。哟，小刘，这事可麻烦你了啊！伯母。咱都是一家人，不说两家话。叶无道，听见了没？小刘能给我在医院的餐厅开个窗口，你能吗？我不确定，但如果你有健康证，食品安全过关，我当然可以帮你安排。但如果这两样你都没有，抱歉，
我不能昧着良心做事。上学的时候就没什么出息，你现在长大了，果然还是这个拧样。就这么大点小事儿，你还能做什么呢？我能把这个刘胖子从医院开了。你以为你是医院院长啊？说开就开。我不是什么院长，但是你所在的医院院长孙胜是我的徒弟。你还是原来那个鸟性啊啊！你不吹牛不撒谎，你能死啊？孙胜，你们医院有没有一个承包餐厅的刘胖子？师傅没错，他全名叫刘金。他现在公开叫卖餐厅窗口，甚至资质不全的人都可以被安排到窗口，影响极为恶劣，你自己看着办吧。师傅，现在就给他打电话。装的跟真的似的，这小子还有点演技天赋呀。你要演的真的像的话，下一步是不是该安排人该给我打电话了，说我被解雇了呢？喂，老院长，您找我？刘胖子，我家医院的餐厅不用你操，赶紧给我收拾东西滚蛋！你招聘的人我会挨个调查，如果发现他们没有健康证和食品安全问题，我会追究你的刑事责任。孙院长，您不能平白无故的解雇我呀，你总得给我个理由啊！理由？你得罪了我师傅，这个理由够不够？谢先生，没想到你还有这层关系。可是据我所知，那孙院长已经70多岁了，是有名的神医，你怎么会是他师傅？我会点医术，解决了孙院长治不了的病，他拜我为师也正常。小子，你继续吹吧，以为有点关系就了不起了？实话告诉你，我除了医院的餐厅还有2条美食街，照样是你惹不起的人。小刘，你有2条美食街？伯母，只要你把夏梦嫁给我，这2条美食街我送给你，光每年收租就能收到你手发软。哎呦，小刘，这怎么好意思呢？夏梦，你听到了没？下周就跟小刘去订婚，你早点结婚，妈也心里踏实。妈，我说什么也不嫁。你臭丫头，我嫁也得嫁，嫁也得嫁。胖子，你说起美食街我才想起，我正好有家餐厅也要送你。前段时间我手下送给我一个新力餐厅，我没时间打理，你就和水晶宫大酒店一起打理，送你一半新力餐厅的股份好。新力餐厅就是那个仅次于水晶宫大酒店？真的假的？不，业务道，这太贵重了，光是股份就价值5000多万了，我就帮你打理就好了。让你收着你就收着，这是你应得的。小子，你就别继续吹了，有意思吗？水晶宫大酒店的老板我认识，叫楚大龙，要不要我给他打个电话打你脸呢？请便。哎，楚老板早上好。什么事儿？没什么事儿，就是有一个不长眼的臭小子说什么新力餐厅是他的产业，简直叫人笑掉大牙。让他滚蛋。听到没？楚老板让你滚蛋呢。楚大龙，这才几天没见，膨胀了。你是叶先生？不好意思，叶先生，您误会了，我是让刘胖子滚。刘胖子，我他妈打死你！叶先生也是你能得罪的，不想死，赶紧给叶先生下跪道歉。哎，小叶，你是好样的！当初啊，我就看你是人中龙凤，你现在有出息了。要不然到我们家去吃个饭，把何夏蒙的婚事咱们商量商量。糟了，出来给老婆买早餐竟然耽误了这么久。夏梦，赶紧给我拿一笼包子。你还知道回来？我还以为你跟别人约会去。还有个事儿，我刚才去忙咱们公司的事儿。不错，是个优秀的业务员。那这样吧，下个月给你的工资上调500。做人呢，不能太周扒皮的，否则会折寿的。别得了便宜还卖乖。你身上怎么有股香水味？我刚要跟你说呢，刚才去帮你买早餐的时候。喂，什么？公司出事了？那你先稳住，我马上过来。宗伟，我们之前不是合作的好好的吗？怎么突然要解约呀？我平时也带你们过活，怎么能这么绝情啊？绝情？徐灵儿，麻烦你睁大狗眼看清楚，在座各位哪一个经济实力不是一样的？
你有什么资格跟我们指手画脚？之前呢，是由沈先生给你撑了，不过现在郑公子坐在这，我们凭什么要去让着？那你们可想好，我们是签过合同的，你们要是想毁约，那工程款我有权不给你。不给？你算什么东西？我奉劝你乖乖把项目交给郑公子，不然负责过。徐灵儿，我劝你不要做无谓的挣扎，我们在这跟你谈那是给你面子，否则我跟我姐夫沈逢春打个招呼，一句话就把你踢出去，你下场会更惨。沈先生是你姐夫？好，项目可以让给你，但是我们前期的投入你们必须补偿给我。少他妈做春秋大梦了，赶紧在转让协议上给我签字，然后卷铺盖不带，否则连你带设备一起给我留下。你们太过分了。老子就过分了，你能拿我怎么样呀？灵儿，让我来。这个世界上总是有很多不长眼的东西，今天就让他们看，有些人不是他们能够惹得起的。给老子起来！他们谁呀？敢面对老子？我再警告你最后一次，还让不为父。老子就不让。能把我怎么地啊？好，就成全你。走，吴道。妈的，你老子死，给我死！还有谁想解除合作的？把解约书拿了。你不解约，放心，你大胆的给我解，我跟我姐夫说一声，这项目还是走了。好，徐宁二小姐，签字吧。痛快。不过徐小姐是不是应该把我们货款结一下？我今天不但不给你们结货款，我还要让你们赔一笔钱。大家的词，我今天要是能给你一分钱，为什么叫爷爷？好，我等你管我叫爷爷。灵儿，把我让你准备的资料拿过来。他们上都有问题。李波，你的货经常缺斤少两，涉案金额3000。李红春，你的货经常以次充好，延误工期，涉案金额高达5000万。还有你，都要我全部说出来。就凭这些证据，我就能让你们牢底坐穿。这些东西，你们怎么知道的？我也不是不近人情之人，我们合作这么久了，总得有点香火钱。我给你们一个机会。你们继续给我们免费过货，直到工程结束，否则你们就去牢里捡肥皂。叶无道，你不会以为这点小把柄就能拿捏我了吗？我们有郑公子的气，迟早把你踢出去。郑公子，通知沈先生，郑，带上郑公子，走。完了，这下可惨了，我们算是跟他们彻底闹僵了。你刚刚还把沈逢春的那个小舅子还给打了，我们之间看来没有缓和的余地。灵儿，放心吧，项目还是我们的，这群人会回来救我们。夏风，快告诉我这是谁干的，姐今天一定给你出头。是徐灵儿和他的小白脸，也无道，我只不过坐了一下他们的位，主角动手打我。我们当时已经明确的表达过了啊，郑公子这是不是您的弟弟？他这么干是完全没把您放在眼里。哼，知道是我弟弟还敢动手，还一个给我家干活的狗，连主人都不懂得尊重。走，我给你们出头去，把徐灵儿的工人全都给我开了，还有他的设备也给我扣了，我要让他知道谁是主人，谁是狗。沈夫人，沈夫人，您怎么来了？臭婊子，敢欺负我弟弟！沈夫人，您怎么打人呢？你就是我们家养的一条狗，我想打就打。你是谁？叶无道，你来的正好，赶紧去医院跟我弟弟磕头，再赏你100个巴掌。这件事情我可以算了，
要不然你们两个的贱命都给我留在这儿，别他妈给我装聋作哑，赶紧去医院给我道歉，相信我，让我们老沈废了你们。沈逢春，正好你把他叫了，我倒要看看他是怎么管教自己老婆的。易不道，你敢这么说沈少爷，你值得雄心豹子胆吗？沈逢春不过是我养了一条狗而已，怎么还能是主不成？你竟然敢骂我老公是条狗，我这就通知老沈过来。喂，沈逢春，你老婆被人欺负了，你小舅子还让人给废了，他们还骂你是条狗，这事你管不管？是谁值得雄心豹子胆？我不上访，你在哪儿？青城之恋项目中心。什么？他们这两个人，一个叫许灵儿，一个叫叶无道，你赶紧过来。我老公马上就来，你现在磕头赔罪还来得及，等我老公来了，就算你磕破头也没有用，别以为我们沈家就是纸老虎。趁着沈逢春没来，我们先来算算账，刚才是你打的刘安。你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啊，我想怎么打就怎么打。师傅，叶无道，你敢打沈夫人？叶无道，沈先生救命啊，这叶无道他打了沈夫人，他简直不把您放在眼里啊。沈逢春，你老公快被人打死了。沈先生，不是这样的，是他们先动手打人的，我老公只是反击，求你能高抬贵手。什么？他们伤害你？抱歉，徐小姐，是我管教不周，我一定为你主持公道。